这个白纹，不能干这样子。现在发现它弄起来了，弄起来以后，来旁边，我先控制它过瘾。好 ，OK，马上滴剂，来曝光力加上这个，弄完单这样子。再增进29毫蜡，就可以保护它，它跟那个湿空气保持一定的那个距离。就等于是上一层扣铁丝了。等于上完以后，其实你会觉得其实还蛮漂亮的。